大家分享这台长虹42寸液晶电视的维修。这台电视呢是用户自己维修，把整块主板全部烧坏了，然后送过我们这边来给他换了一块主板。装上主板以后，发现液晶屏是坏的，我们一起来看看。先给电视通电，然后再2次开机。就是这个样子，图像从中间开始向四周扩散。逻辑板关键点电压我已经测量过，没有问题。其实根本也不用怎么测量，一看就是屏的问题。下面给大家分享一下怎样判断液晶屏的好坏。我们先把右边的扁平线拔掉，然后保留左边，最后再通电试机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液晶屏的左半边有图像显示，证明应该是好的。我们多观察一会，有半屏的雪花点，没发现什么异常。我们接着往下检查。根据经验，这台电视应该是屏的右半边短路造成的这种故障。主板和逻辑板没有什么问题。下面我们再重点检查一下液晶屏的边条有没有短路的地方。我们先从最简单的地方入手检查。大家仔细看一下这个边条，已经生锈了，氧化严重。我们先把它清理干净。下面呢，我们再通电试机，如果不行，再继续检查，找出故障点。应该可以了，这个是边条严重氧化引起的故障。我们输入图像看看是什么效果。